猎人教育森林智慧计划透过台湾的原住民泰雅族、云仙溪流生态与环境与夜间的精灵萤火虫等环境教育课程参与体验，带领学员从云仙自然场域了解原民生活与自然运用。原住民文化的内涵常透过饮食、服饰、狩猎、图腾与仪式等表征出来。它如何影响了文化的丰富程度？从传统智慧与野生动植物的互动方式和思考，传达生物多样性的重要。活动依序于4月15日执行大刀山原住民狩猎进场勘，4月22日与7月14日进行园区伊藤市原始观音座莲蕨类调查。伊藤市原始观音座莲是台湾特有种蕨类，目前已濒临绝种。生物多样性的消失，不仅代表自然界多样性的降低，随着颜色、味觉、香气和声音的消失，人类数千年来所累积的智性及文化都将随之衰减。生物物种的多样性与人类的繁茂息息相关。5月12日，乐龄对象为崇光社区大学师生，偏乡学校分别于6月6日驱斥与8月24日永定国校前来园区环教课程体验。4月中旬至6月萤火虫季，提供一般大众游客参与夜间生态导览，透过解说引起游客对环境之关注与了解，经由欣赏与知性的了解，提高品质的生活体验，并经由新的感受与愉快的经验，产生对环境保育的关怀。云仙乐园于新北市乌来区瀑布顶端，是全台首座空中缆车主题游乐园。民国72年因翡翠水库兴建，乌来区划入都市计划水源保护区。除了认识乌来原住民泰雅族，也藉由南势溪水路，探讨水如何影响人们生活，并丰富文化内涵。